合作，作者无名氏。一天夜深人静，锁叫醒了钥匙，并埋怨道：我每天为主人看守家门，而主人喜欢的却是你，总把你带在身边，真羡慕你啊。而钥匙不满地说：你每天待在家里舒舒服服的，多安逸啊。我每天跟着主人日晒雨淋，我更羡慕的是你。一次，钥匙也想过一过安逸的生活，于是把自己藏了起来。主人出门后回家不见了钥匙，气急之下把锁给砸了，也顺手把它扔进垃圾堆里。进屋后，主人找到了钥匙，气愤地说：锁也砸了，现在留着你还有什么用呢？说完把钥匙也扔进垃圾堆里。在垃圾堆里相遇的锁和钥匙不约感叹道：今天我们落得如此可悲的下场，都是因为过去我们没有看到对方的价值与付出，而是这山望去那山高，相互嫉妒和猜疑啊。